在动吗？莫言凯，你不是说要请我吃饭吗？你就到来这边，这是公园，人家运动的地方，旁边人家都在跳街舞，是嫌我胖吗？虽然我没有嫌你胖，但是呢，我还是要跟你分享这家高贵不贵，然后隐藏在东区的厉害餐厅。啊，高贵不贵，就是价格很经济实惠喽。没错，在这个里面，哎，我从小在这里长大的，这里面会有餐厅。我跟你讲，最好下面有，不然你就惨了。我们去看看，走吧。在繁华的台北市中心里，每到假日总能吸引不少游客来到纪念馆参观。今天实在够马吉，就要带大家品尝这里平价餐厅的美食料理哦。赶紧跟着主持人进去瞧瞧吧。哇，严凯，这里有意大利炖饭呢，好棒哦！哇，还有法式火腿。哎，你来这边看，我们这里可以自己煮面。第一次自己煮面，来自己煮一碗面。煮面又怎么样啊？每天在夜市打米，你还吃不够吗？这里还有现切牛排，你给他看看。哎呦，师傅，不好意思，麻烦你了。哎呦，现切牛排耶！对呀、啊，是不是？哎，看过去，你看菜色真的很多啊。哎，听说超过50种。而且饮料就有15种哦，真的非常丰富，不愧是五星级餐厅等级的。对，不怕你来吃，就怕你吃不饱哦，继续拿了。哇，观众朋友是不是都感觉到肚子饿了呢？除了刚刚主持人介绍的现切牛排及各式熟食之外，当然还包含冷盘、沙拉、饮料、冰淇淋及水果，少不了就是女性朋友最喜欢的甜点啦。而且啊，店家还会每个星期更换不同的菜色，保准让客人天天来也不会吃腻哦。哇，拿了这么多东西，严凯，我赶快来吃。哎，除了这么丰富的自助式料理之外啊，小梁哥，我怕你吃不饱啊，所以啊，我会再请你吃牛排。吃牛排？哎呦，哇哇，野生明虾哎。是你的牛排，澳洲一级沙拉呢！天哪！除了这边丰富的自助餐之外呢，如果、啊、你想要再加点明虾或是牛排，另外还有日餐的选择，这边都可以另外做加点哦。明虾看起来好好吃哦！是是是。哎，叔叔你好。那可不可以来帮我们介绍一下？我首先介绍这个丰富野生明虾。是。那这个明虾呢，它最好吃的地方就是在于它的虾膏，虾里面的冠军。虾膏，它的虾膏，它比任何的虾子的膏都好吃哦。配上番茄，然后起司焗烤出来的话，是味道会完全封存在里面。啊，虾的那个咬劲，肉质的咬劲，又不是一般的虾子可以比拟。是，哎、欸，感觉要趁热吃，嘴巴烫破了也甘愿呐、啊。我跟你讲，我来试试一口。欸、对对对，我们里面有加番茄，先加它的汁。哦，好好吃哦，里面有番茄的口味。特别做的番茄寿司，它加进去里面，对不对？对，哦，很特别。啊，这样有那种酸酸甜甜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哦，女孩子最喜欢，女生一定会喜欢追到，而且它的肉质超鲜甜的。哎呦，哦、这个好厉害哦！哎，那我这个澳洲来的这个牛排嘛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完全属于那种自然放牧。啊，自然放牧哦，对，就是类似放山鸡的意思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比较健康的牛。哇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嗯，它这上面是不是有行类是经过炭烤的处理？是，我们除了炭烤之外，我们还加了奶油，去补充它流失的肉汁，所以吃起来还会有个奶油香。有、嗯，吃起来不止奶油香之外，很 juicy 啊！不会说因为有的牛排很怕煎的那种干干柴柴的嘛，完全不会。哇，嗯，太棒了！我们自助餐是也不会嘛，我们也有用到那个。挪威鲑鱼，它的鲑鱼就是选用大概6公斤以上的鲑鱼，才有那么大的肚子，然后来烹，拿来高温烤过。自助餐的部分就使用这么棒的料理了。哎、啊，而且人家说那个肚子的部分啊，是最是最多最多，对，然后 DHA 啊，什么东西都很多。哎、嗯，怎么样，口感怎么样？对女生的，这根本是五星级餐厅的等级啊！嗯。怎么会出现在东区呢？我本来以为鲑鱼应该会干干，结果超嫩的。
油脂最丰厚的地方，所以它烤过以后，把它多余的油脂逼出来以后，它肉也不会涩，也不会干。太棒了，超嫩！大师傅就是大师傅。我们这个酥炸那个鲶鱼柳也是一道经典。鲶鱼柳？鲶鱼？哦，是鲶鱼身上哪一个部位？它是菲力，就是整身的菲力，然后切一条下去，然后用慢用弗利达的方式把它炸出来。哦。沾上我们的咖啡寿司的话，就是一个绝配。试试看。哦，好嫩哦！哇！而且呢，如果你不敢吃鱼的朋友哦，你吃了也不会怎么样，因为那就跟吃鸡肉一样啊，你完全没有那个鱼的味道。虽然口感是嫩到跟鸡肉一样，试试看没有。你看你是觉得好好吃？嗯，你不会怕？嗯，超嫩的。我想这家真的就像他讲的，经济实惠，高贵又不贵，好不好？而且这里又是一个闹中取静的地方，而且很好找，好不好？今天谢谢我们王主厨，谢谢你。